嗯。里面跟外面的螺丝不一样，里面是不锈钢。看起来蛮干净的。shit。好脏哦！六角的，没垫片，没垫片。哈哈，看看有没有很脏啊？还好呢。没有很脏。OK。筒身的，筒身跟外盖螺丝是一样的。
这不能拆啊！为什么这不能拆？短的。下面还有螺丝。我看好像8号的套筒。下面螺丝又不一样长。2个短的侧边的，金属的，这好脏。有方向吗？2个孔，定位孔。